好，各位网友，欢迎收看腾讯体育、腾讯视频共同为您带来的2021赛季中超联赛第21轮争冠组，山东泰山对阵上海海港的比赛，替补的阵容全华班。我们具体来介绍一下，今天他们应该也还是一个三中卫的体系，一个3-4-3的阵容。我们先来看这下啊，有机会，哎，这下王大雷应该是没有犯规吧？厚度的要求非常高，又过来了，段刘瑜，啊，刘洋这是。找段刘瑜，段刘瑜再看刘洋，传中，有机会，段刘瑜打门机会多少、哦、刚刚开场7分钟，段刘瑜帮助球队首开纪录，段刘瑜这个球就是二人转、啊、先是刘洋一对一的突破，我们看给段刘瑜做的一下，两个人连续的敲球，两个人打四个人、啊、就两个人再敲回来，还是找段刘瑜左脚，这打得太轻松了，没错，两个人打了四个人，虽然这个球有一些折射，但是在边路你个人小组的防守都没有起到作用，是有一些运气的成分，因为最后刘洋这下传中呢、嗯、等于是折射到了段刘瑜脚下，我们看还是不错，是先看这球能不能传起来、啊、后点有机会啊，头球王申超，这个球争议的，就是球队成绩呢应该说打到现在这赛季，尤其我们先看这波反击有机会，齐天宇还选择打门吗，选择了近角，陈威，海港队打到现在这半场还是没有射门数据，还真是没有，你现在像王大雷没扑过呀，是这有点尴尬了呀，这个比赛先看这下能不能形成射门，头球来了，哎，来了，没有射门的，对，一次射门一次射正，球过人，这应该是比赛当中的一个，这其实是你享受比赛这样一个过程，没错，但现在如果拿球之后就烫脚就很麻烦了，于海看你们都没人打门，我来吧，还是孙振浩想要打呀，孙振浩选择一个低平球，太正了，陈威，这个球是跟这个陈威斗了个心眼，是时刻的风度，那最后这会儿的上泰山可能就是防守反击了，看他们会不会换人上来啊，好球，后脚跟一磕，有射门的机会，胡敬航，漂亮，1-1平，胡敬航刚刚替补登场就帮助球队扳平了比分，那也是出汤炮弹一般，质量真高，但是这球要感谢李胜龙，后脚跟一蹭磕的这下非常关键，胡敬航这脚打的也是，我们再看啊，但是倒数第二脚传球还是奥斯卡，是呀，这个进攻还是要指望奥斯卡，对，这穆一很聪明啊，这下背身又有反击的机会，左右都有点，看穆一怎么处理，右路胡敬航这边位置不错，穆一给到右路胡敬航，再回穆一，亏失了的机会，穆一帮助球队逆转了比赛，上海海港2-1逆转了山东泰山，在中路给我们看啊，就是这下没倒，对，他们也没有分球，对吧，一直还是在压迫，这只能导致郑铮，你看郑铮还有这个石科只能是往中路来这个密集，胡敬航这下给的也是真好，好球，今天这个比赛这个效率，这上来之后一个进球一个助攻，对，这个得我觉得莱克要好好考虑一下了，决赛这场比赛他的用人了，那个球中路是什么呀，就是哎呦，哎，这么低级的一个失误，刘彬彬，哎呀，这个球没有打进啊，多好的一个机会，这是傅欢的一个低级失误，这是他想干什么，关键这傅欢这么低级的一个失误，然后刘彬彬这球你要推一个远角的球也有机会，你要想挑射，关键你这挑的两个球门高了，对，再看看最后的脚法怎么处理的，是，哎呦，他是想挑射，但是、哎、他是想可能是说他抛出去之后马上再做回去，对，哎，莫伊塞斯这下关键，莫伊塞斯，哎，点球有没有？给了点球，比赛最后时间，莫伊塞斯赢得了一个点球的机会。今天这比赛呢，真是精彩，而且给了红牌，这是给谁？给王申超吗？王申超，这种球你身后只要有动作，裁判肯定会对肯定会追的，因为对方绝对的得分的机会了。他就等着，其实莫伊塞斯，你看啊，他就等着你这下啊，这是有一个自己创造的点球。看莫伊塞斯不着急启动，横跨了一步助跑碎步，莫伊塞斯点球，哎呦，扳平了比分，这个球打得不好啊，陈威这个球碰到了，对呀、啊、没有挡住啊，他应该打了一个中路啊，而且是一个半高球，这是对门将来说很舒服的位置，97分钟，这样山东泰山啊扳平了比分，避免了他们本赛季，哎呦，这个球是真不应该啊，这个球陈威是绝对应该打不出去的，这个球质量对、啊、太差了，都不是不好，是太进行到97分钟，看裁判员还会不会给时间，好，这时候马力吹响了全场比赛结束的哨音，这样一波三折，非常精彩的一场比赛，最终双方是战成了2-2平。